在实际生活中，包括搬重物、爬楼梯，或者在突然失去平衡时支撑身体等能力，是中老年人从事肌力训练所要培养的。然而，在健身房里，究竟是自由重量还是机械器材能为我们带来更好的效果呢？根据德国科隆体育大学研究，分析日常生活动作能力，例如从高架上取物、捡拾物品、突然改变方向等动作，比较了不同运动方式所得到的结果，发现使用器械运动的人肌肉量确实有显著增加，他们能够进行大重量的腿推，但在实际生活中的表现却不如预期。这是因为机械器材是沿着既定轨道运动，所以安全性较高，受伤风险也较小。也正是因为这个特性，我们不用考虑身体的平衡与稳定性，不像自由重量必须同时控制多个肌群，并对意外情况做出反应，这是器械运动没办法提供培养出的能力。根据加拿大多伦多大学功能性动作研究所的测量结果，器械运动与自由重量相比，身体协调性明显比较差，特别是在意外情况下的反应能力低了35%，多方向移动能力也不足28%。自由重量动作不仅在肌力方面，在功能性动作评分上也有着较高的数值。根据哈佛医学院运动生理学系的研究，自由重量在实际生活功能性平均比机械器材高出42%，特别是在物体搬运能力方面优秀了56%，平衡维持能力也好了38%。然而，自由重量也并非没有缺点，动作多样性的不足，略显单调就是最大的问题。自由重量运动大都属于垂直动作，例如深蹲、硬举、卧推等。虽然这些动作是最基础的功能性动作，但实际生活中还需要许多侧向移动与旋转的动作。自由重量训练最大的优点是稳定身体核心躯干，有助于各部位肌群的发展。以杠铃深蹲为例，它不仅仅使用臀腿肌群，同时更要有稳定的核心，甚至肩膀、背部、脚踝和脚趾都要不断发力来维持平衡。这种整合性的动作模式，在实际生活中提供了中老年人非常大的帮助。至此 ，UCLA 运动科学系得出了一个结论：自由重量训练对基本功能性提升非常有效，但在复杂多维度动作能力提升方面仍存在着限制。瑞士巴塞尔大学的整合运动研究团队结合器械运动的安全性、自由重量的功能性，建议采用混合训练方式，以达到自由重量的动作品质以及器械运动所产生的增肌效果，成为最佳的训练方法，以均衡身体的能力。关注我，了解更多中老年人健身干货。